那个 Eclipse 1.1 的版本啊，一定要是 1.1 的，不然的话你用那个 S1 的版本哈啊，会没办法设定，没办法去设定 server 这个选项。那第二个我去什么？去 Tomcat， 所以你找一个 Tomcat， 关键字就 Tomcat， 就它目前最新应该是7.0的版本，它也是一样把它 download 下来。那因为我一般会把它分开两个目录啦，因为我觉得说，哎，这个 Tomcat 其实就是要把它包到 Eclipse， 所以我把它搬进去。那这个好处就是说，将来你怎么样把 Eclipse 目录搬一个地方的时候，有没有？比如说你们回家之后特别注意哦，因为你的目录位置改变了，所以你回到家之后特别注意，你要把怎么呢？回到家之后要再重来一次，喜好设定有没有？这边的那个 server 里面这个有没有？如果本来有的话，请你把它 remove 掉，或者是你 edit 一下。确定一下这个路径对不对？因为如果你搬一个位置之后哈，它找不到 server 之后，那这个 server 就会 run 不起来，这个 server 就 run 不起来，run 不起来之后的话，那你这些东西也 run 不起来了啊。所以特别注意哦，将来回到家之后，你可以再把它 edit 一下，或者 remove 掉，重新再来啊，重新再设定一下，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继续开发了哦。其实这个环境我觉得还蛮简单的，这好最大的好处，好。那你说稳定性好不好呢？其实我觉得不是很稳定，很容易哈，乱一乱之后有没有就挂掉了？那怎么办呢？重开一下就好了，没办法了哈。这我坦白讲，因为有时候乱一乱，你多乱一些东西的话，它就莫名其妙就 server 就挂掉了。哦，那你就重开一下就好，或者是说你把它 stop 有没有？这底下 server 在这里啊，那实际上我们是把它挂进来，有没有？这边可以 stop 啊，把它 restart 也可以啦。哦，因为它可能不知道 memory 处理哦，所以它这个当然是你开发的时候可以用，但是你真的要架站的话，恐怕要去找一下别的来架了。不过如果你流量不大，用 Tomcat 也 OK。那 Tomcat 它有分成，就是说你内部的，就是我们开发的时候用的。那这个好处是你不需要在启动之后再来执行，你就直接执行，它就帮你启动了，哈，会比较方便。那外部也有外部的那个 Tomcat，你挂起来之后呢，其实你自己的电脑，家里的电脑哈，就可以拿来当一个 Web Server，前提就是你可能需要有一个固 I 就可以了。那其实中华电信呢，它也应该八枚以上都有一个固 I，只是说一般人不会去申请，啊，你也可以把它转换一个固 I，那你就有一个 Web Server 了。OK，这部分的话呢，哈，其实最好可以多多去 try。那这里的话，第一个我们来讲一下有关什么叫 get 哈。那 get 其实简单讲起来，我这边有一个很简单的一个 sample。这个 sample 的话，就是前面有一个表单，这个表单其实是用 HTML 就可以。那这个表单是前端的表单，那也就是说，这个前端的表单将来也可以把它变成在 Android 里面，Android 也可以变成一个前端的一个表单。那里面的话，哈，需要的部分就是说 action 的部分，我要指向哪里呢？指向一个 JSP，也就是一个动态网页，就是它里面我底下有个 JSP 的档案。那这个 master 部分等于什么？等于 get。啊，如果你用 get 的话，它传 URL 参数。那如果你是 post 的话，它就不会传 URL，而是呢，哈，它内部传送，用表单直接传送过去。那 POST 会接收到，那就在 URL 上面看不到那些参数。那里面的话呢，哈，我们传什么呢？传一个，比如说吴老师好了，好，那我的 name 就是 data，也就是说传过去这个 test，它在接收端的话呢，它会看名称叫 data。OK，那我们把它 run 起来给看，那基本上上面有个 run 哦，把它 run 起来，run 起来之后的话呢，哈，我要传递给 这个啊。Green 点 JSP，那这边的话问你说你要用哪一个 server，你直接按完成就可以，它就会直接呢把这个网页传给这个 server，帮你把它 run 起来，好像应该够简单的哈。然后呢上面有个网址，基本上呢将来我的网址就是 localhost，那你要可以去查一下，用那个 IP config 去查一下你现在的那个网址，你的这一台的位置是多少。然后后面的话呢，就8080，好，然后再来就是虚拟目录嘛，first JSP，那后面会有一个网页。那如果说我今天要传递给他的话，记得因为 message 就是已经转向给他了，啊，你按下送出的话，他就会把讯息传给他，他帮你做解析。
那其实做什么解析也非常简单呢、啊、我按送出的话，这边会出现吴老师。OK， 那如果说我今天呢这边打比如说123好了，按送出这边就出现123。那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啊、这 greeting.jpc 里面做哪些事情呢？第一个齁、哦、里面的话呢其实非常简单，就是接收到。好、啊、接收什么呢？第一个从我们的网页怎么接收，我这边宣告一个 s， 一个自串的一个变数。new 一个什么呢？后面 new 一个 string， 去接收什么呢？ request。也就是说呢，使用者端丢过来，我丢给一个 request 啊，这个物件里面的话有一个就是get 参数嘛，就取得参数。我因为我在那个我 test bus 有个 name 的话就是一个 data。那接收到的 byte 部分呢，最后记得要把它转成什么？就从那个 ISO 的 -8859-1 哈，转成什么？转成 UTF8。因为我必须要 UTF8 才不会是乱码的。 OK， 那这地方的话呢，最后再把它秀出来、啊、那这边底下这边有 equal， 这个判断其实可以暂时不用管它，可以不用判断。其实基本上的话呢，我可以怎么样直接、啊、最后输出的话非常简单，因为、啊、JSP 它的格式其实跟早期那个 ASP 几乎一模一样，这个地方跟这个地方是一组的，就是这中间就是一个程式，其他就是网页，有没有？也就是网页跟那个程式混杂，混杂的方式就是一个小于百分比开头，然后呢百分比大于就是结束，这个中间就是程式。那最后要输出的话，其实除了用有一个方法叫 out.write 的方法， out 有个物件点 write 出去之外，还有一个更简单的方法，如果你要输出里面的资料的话，你可以给吗？给一个等于 s， 这样子就表示说我要把讯息输出了。所以刚刚我们接收到之后的话，我要输出，比如说我在那个文字方块里面打吴老师，输出的话就吴老师。那这边有一个判断，这判断其实暂时可以不用给，没关系。OK 哈，这边的话其实就接收跟输出而已，哦，大概是这样子。那等一下哈，也会给各位画啊，特别注意就是说，第一个你要程式要写在哪里，特别注意哈，请各位注意一下哦，预设词都会在这里 ，web content。所以如果你的 HTML 的档案跟 JSP 的档案，请各位齁，第一个一定要新增在这个路径底下，它才找得到，放在别的地方就找不到。那怎么新增？按右键齁，特别就要新建一个这个 HTML file， 有没有？那你这边的名称齁，就给它一个，比如说假设 01.greeting 齁等等的，我这边先做一个 demo 01.html。 那不过会有个地方要特别注意，就是语系的部分，它预设是什么 big file，请各位务必要改成 UTF8， 否则会是乱码的、哦、大概其他这样、啊、其他的话再增加一个 JSP 就完成、哦、两个档案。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试看哦。